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回来 UP 主的频道。现在是2020年2月28号下午5点多。我刚开机的时候呢，就意外的发现 Xbox One 版的它的系统呢变了啊，变得跟以前不一样了。所以说我就在想，是不是我刚刚睡午觉的时候，或者说今天早些的时候呢，它自己更新了系统啊？因为我昨天晚上是凌晨1、2点才睡觉的，我下线关机的时候呢，系统界面还不是这个样子的。所以说我现在就录了这期实况啊，和大家一起探讨一下，探索一下新的系统界面的变化。那么呢，大家就原谅我的背景噪音吧，因为是实况。那么呢，首先呢，我们来看一下这是首页，首页这里它新增了6个瓷砖，这6个瓷砖是我常用的应用还有游戏都摆在这里。原本呢，这个地方不是放这些瓷砖的，原本呢，这个地方是放 Deal with Gold 的，还有一些游戏，还有一些商城的促销是放在这个地方的。这6个瓷砖原本是放在下面的位置。那么呢，接下来我们往下看啊，你可以看到这里变成垂直的结构了啊。以前呢，它这个首页啊、微软商店啊、Game Pass 啊、社群啊、Mix 啊，这些都是水平结构的，我可以放截图给你们看一下。那么你可以看到这里，微软商店啊、育碧开发商特价，还有 2K 开发商特价 Capcom， 还有游戏特惠、热门的付费游戏什么的。Game Pass 服务 ，Xbox Game Pass 服务呢，我有写过一篇专门的文章啊，来介绍，大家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一下，去了解一下。那么呢，待会呢，我也会在视频后面稍微介绍一下。接下来还有社群呢、还有 Mix 啊，这是微软自己的直播平台，还有一些游戏的一些成就啊，一些玩家的截图啊，还有定选，这是我定选的常用的游戏、常玩的游戏还有应用。那么呢 ，Xbox 小帮手新增更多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那个侧边栏啊，按下西瓜键就出来这些侧边栏。那么你可以看到这里新增了一个截取与共用啊。这是屏幕录制啊，截图啊，你们可以发现啊，这个 UI 确实是变化了一下，然后其他的都没什么变啊。这边通讯、首页、使用者、多人游戏、成就、登录。那么呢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设置。设置的话倒是变了很多，你可以看到左边节俭了很多，对不对？它把很多功能都集成起来了。就比如说网络，它到设定里面来的，一般网络设定 OK， 我们进来，你可以看到我现在 Net 类型是开放的，所有服务皆可使用。然后呢，个性化，这些个性化不是在这个一般里面的，还有账户啊，什么用户安全啊、隐私啊、系统啊、地区啊、花束配件、控制器，它精简了好多好多，可能是把一些没用的功能都给删了吧。正在检查主机更新，我们来看一下最新的主机状态，上次更新。2月28号凌晨1点，啊，就是在我关机的刚下线的时候呢，它自己更新了，可还行，我都没收到更新的通知。我们来看一下应用程式，哇哦，这里也变了，这是我的游戏，我把那个改一下，中型装、小型装。应用。小形状，哎，刚说的这个 Spotify 啊，在这里 ，YouTube， Game Pass， 群组，哦，它其实是把这个，它原本这个地方呢，它是显示 XGP 还有 Xbox Live 这个单独显示出来的，在侧边栏，现在已经整合到这里来了，就是完整的媒体柜。你拥有的游戏，你拥有的应用程式，独家游戏，哇哦，这些都是我可以领取的，还没有下载的可以再次下载下来。Nice， 这个是本月送的游戏，本月送的游戏 ，OK， 管理下载清单，哇哦，将我的游戏与应用程式保持为最新版本，开启网络传输，关闭。管理订阅、远程安装、释放空间，哎，安装清单，嗯，哇，它这个都过程动画变了。好了，这是刚刚提到的 Xbox Live 会员了。这个 Live 呢，它会每个月送你4款游戏，而且还会提供线上的联机服务，还有一些游戏的折扣优惠。那么呢，接下来这个是 Xbox Game Pass Ultimate， 这个是 XGP U 啊，终极版的 XGP。它这个其实是把 XGP 和 Xbox Live 都给整合起来的，
就是把两个服务整合起来。所以说这个服务呢，它每个月都可以送你4款游戏，而且还可以提供线上的联机服务，而且呢还有100多款大作让你免费游玩，全部免费下载。就比如说这个啊，GTA 啊，我的世界啊，地平线四啊，都可以免费下载来玩。Game Pass 服务呢，它就类似于非常流行的 Netflix，还有那个 Spotify 的会员制度。就拿网飞来说吧，你喜欢的电影啊、美剧啊多的去了，对不对？但是呢，你不需要每个电影、美剧都去支付费用啊，去买下来副本，你只需要网飞的会员订阅制度啊，无论是包月还是包年都可以，就可以看网飞的所有的影视啊、电影啊，而且还有原声中文字幕无广告。而且还可以下得下来啊，全球随时随地都可以观看。那么呢，Game Pass 服务呢，就是类似于网飞的这种订阅制度，你不需要全款购买这款游戏，你只需要支付月费啊，就可以玩100多款大作。而且这个游戏的阵容呢，也不断的增加，每个月呢，微软都会往这个 XGP 会员里面新增很多游戏，你就可以第一时间免费下载来玩了。这个游戏订阅服务呢，无疑是成功的。现在越来越多游戏开发商，就比如说育碧也开始模仿了。就比如说育碧呢，也推出了 Uplay 加这个服务，你只需要购买育碧的会员呢，就可以玩育碧的所有游戏了。未来呢，将会有更多的类似于 XGP 服务的出现啊，这是游戏行业的必定发展趋势啊。从传统的商店对客户的销售，到后来呢订阅服务的出现。好的，那么呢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喜欢的话不妨点个赞加个订阅哦。那么呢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